Sicheng? What Lu Sicheng? Was it a woman? Lu Sicheng go on a dian ti. Oh, was she talking a dian ti little coach?46。谢谢啊。哎呀，好尴尬呀！他肯定觉得我特别的爱搓穷丑，仓鼠一样。不行，解释一下，解释一下。我够得到的，我就是今天拿太多东西了。我真的够得到。啊。我按得到。可能是我订的外卖到了，劳烦队长大大帮我开下门。OK， 你在干嘛呢？上小号评论。我也不喜欢。啊，陆思成，怎么开门的是你啊？谢谢。我是童谣。哇塞，好饿呀！哎，陈哥，不再来一把？路人局太坑，白当大腿赖着上分忍不了。吃人头送的，比我杀的多。陈哥今天很暴躁啊。陈哥，我劝你忍着不吧，后天就数据审核了，要是不想被扣工资的话，最少还差100个盛典外加3把晋级赛。咱们陈哥凉了，不用挣扎了。掉一个段扣20%的月薪。自打这个规矩出来之后，陈哥就再也没有拿过完整的工资了。陈哥，咱们别任性了，任性扣钱呢。贵，没事儿，咱们陈哥有钱。哎，不对啊，陈哥，这不是我点的外卖啊。我到 ZGDX 报道并敲响了门，来开门的是成哥，然后他拿走了我的外卖，说了声谢谢就把门关上了。于是现在我又站在大门前了，还有我在打电话。叫爸爸多合适啊！我劝你做个人吧。你不是早叫了吗，矮子？快点！等等，什么矮子？大家萍水相逢，我劝你善良点好吗？做什么敌意这么大？因为我没想过未来队友会是个未成年。我22了，大学都毕业了。你的身高告诉我你在撒谎，微博删了。我不，谁让你先把我关在门外的？还说我矮？微博置顶了。矮子，上车。我的天！职业选手都开这个吗？怎么，坐惯了滴滴专车，自己不会开车门啊？不敢不敢，我自己来。成哥，
我就去买个拖鞋，还有日常洗漱用品，随便去附近哪个商场都可以。不然呢？带你去家具城。真的吗？前两天春季赛决赛的时候，小鱼说你也来了。是啊。跟我们住同一个酒店。是啊。46楼。是。不是。哦，那天那个倔强的矮子果然是你。不是我。倔强的不承认自己，又倔强的不承认那是你自己。不是，成哥，你听我说，我那天不是够不着，是拿了太多东西趁手，所以才倔强。我要开始讨厌你了。你看我胖吗？快点，成哥，哪个好看？蓝色。我记得我刚说的是蓝色。直男的审美都是用来排除的，比如小胖。买什么一次性买完，别跟耍杂技一样。你刚快货架上，这不怪我，就剩下最后一双粉色，我刚刚好不容易拿下来的。原来那天在超市里面把水偷偷藏起来的，就是你啊？什么意思？你怎么会知道？哦，你就是那个偷水贼。什么偷水贼？上面写你名字了吗？那是我先看的，我先藏起来的。那也叫藏啊？那怎么不叫藏了？在超市里面藏东西，你是小孩吗？我那是害怕先被别人买走。我那两天以为自己被一群矮子丧尸围城了，没想到是同一个人。什么矮子丧尸围城？队长，你好好说话。怎么了？你看，这说我和你手拉手逛街，他们造谣都不用付成本的，我明明连你的手都没有碰过。现在碰过了，还委屈吗？你的猫也被你勒死了。哦。自己去看一下豆瓣专组。没有的事，别瞎猜。这是你？嗯。为什么？毒枪眼的事，应该男人来做。成哥。干什么？你这什么眼神？睡回去。虽然不知道未来谁有幸当你的陆夫人，不过我现在已经开始有点羡慕他了，因为你一定会把他保护得很好，刀枪不入，风雨不侵。什么陆夫人？你是不是弱智啊？啊！小学毕业以后就再没有人夸过我了，再让我听两句。一定是好看。别听他瞎吹了，想听夸奖。那句话我夸你。说来着，长得好看的女孩都很危险。我妈妈好像是这样对我说过来着。虽然这支队伍很厉害。但是下一次我就不会上当了哦。什么意思啊？队长大人，我今天表现出色，夸奖呢？打得不错。那队长大人有没有什么奖励啊？难道我从头到尾就没有一点优点值得人？来自队长大人奖励你的小红花，继续努力，争取下一次给你画脑门上。陆思成，幼儿园没毕业啊？
傻猪陆思成，这丑话还擦不掉了。你自己叨叨着要奖励，要完奖励你要擦掉，你怎么那么难伺候？还有，小姑娘家家不许讲脏话。不喜欢小红花呀？先花给你画王吧。我呸！画你脑门上。我们没聊什么，我们就是在聊你的父母很支持你打电竞。这有什么好聊的？你家人不支持你打电竞？嗯，我爸还好，我妈就……如果我们家都听我爸的就好了。不过我爸和你爸一样，去内。去内挺好的，嗯，挺好的。你就别指望你男人会去内了。凭什么？同一个世界，同一个梦想。耳根子软。走了，孩子。我老细就看不见弹幕了，看不见即不存在。我真是个小机灵鬼。他们居然找了一个小学生来打比赛啊 ！ZGDX 战队雇佣童工，我要去举报。你看上去最高不超过1.6米，看小学生打职业，怎么感觉这么忙？2 3 4 3 3 3 3。陆思成，你他在干什么？念弹幕在直播，注意文明，小孩子不要讲脏话。我又没说。再说了，小胖天天说。他已经没救了。哎，聊天就聊天，干嘛突然 Q 我？你别念弹幕，我会分心，会死。不，谁在念弹幕？是陈哥，对，是我。我老婆不是追月神了，是 Smiley。你大概需要去看一下眼科，如果脑科人少的话，我推荐你也可以去。他在干嘛呀？啊 ，Smiley 啊，你长得真好看，真好看，真好看，好可爱，好可爱，那么多啊！要不去厕所吃点什么冷静一下？你这样念弹幕有意思吗？有啊。斯梅林明明长得那么萌，为什么游戏打得那么凶啊？心有猛虎，细嗅蔷薇。你准备念到什么时候？我累了的时候吧。你能调高座椅的高度吗？你这样坐着看着好矮啊！摄像头能不能照清你的脸啊？别只有脑门吧？电竞椅你不会用吗？哎。电竞椅你不会用啊？哦，攻回来呀！输的真惨，2 3 4 3 3 3。哎，小蕊，你给童瑶买的显示器黑白的吗？我怎么不知道？就去练了一晚上浴澡前，
队长大人，你终于来了。喂，姐妹快醒醒，有人来接你啦。嗯。嗯，我怎么觉得我好像看到我们队长，他凶神恶煞的看着我，好像要把我扔到海里去。那我明天开船给你捞尸。嗯。他怎么醉成这样？他心情不好，我又怕他闲着跑到网上去看那些风言风语，结果没想到喝大了。哪里？我喝的是冰红茶。闭嘴。怎么在梦里还这么凶？我先带他回去。我送童瑶回去。我是战队队长，我有义务把他送回战队基地。我是他前男友。前，那就是过去式了。走。怎么了，成哥？你要不要吃点芒果干？很甜的。这什么东西啊？指甲上弄那么多东西，怎么摸键盘？还有，这么长的睫毛，不遮视线。这么浓的香水味，是想呛死自己的队友，然后输掉比赛吗？想要拿手发威，就给我一门心思好好练。不要整一些没有用的东西。哦哦，你干什么？你头发上沾了根毛。还是景阳有经验。孩子，太阳都快下山。怎么感觉这么像照婚纱照呢？来看这里。果然，男神身边如果不是女神，就一定是另外一个男神。你来了，早就让你出门带伞，你不带，现在还让人专门来接。미안해오래기다려서인형단호줄게아他说不好意思让你久等，这些娃娃是送给你的。哦。看什么？没什么。这个送你了，给。那个走了走了，冷死。怎么了？啊，你们经理说回来接个人。怎么了？看你不舒服，特别申请来照顾你。我是发烧了，
但是我没烧坏脑子，怎么回事？裤子脏了。拉裤子上了，那你离我远一点。你鼻塞，你又闻不到。拉眼睛行不行？小姑娘，别忘了系安全带啊。哦，好。你鬼鬼祟祟来我房间干什么？小二说让我看你吃完药。你放那儿吧，我一会儿自己吃。你吃完再睡吧。给。水太烫了，重新倒。你知道吗？女人每个月那几天的痛，加三倍就相当于是分娩时候的痛。你知道女人生孩子有多痛吧？就像是把你下嘴唇掀起来盖住整个脑袋一样，大概就是这么痛。所以每当这个时候，就算是哥斯拉入侵地球，我也能一脚把它踹回海里。就是因为它打扰我做一个安静的美少女，所以喝水、吃药，别作。再喝一口，生病就是要多喝热水。哦，对了，不能空腹吃药的。我点外卖，你要吃什么？我想死。你要死也不是不可以，只是现在还不是时候。陛下，你要死也要死在陆月这个乱臣贼子之后吧。你想吃什么？黄焖鸡米饭、麻辣香锅、日本料理还是韩国菜啊？不许说不可以。你怎么肚子痛胃口还那么好，还有肚子痛吃日料是什么鬼？我是给你点的，我想喝粥。哦，我也想喝粥。嗯，我想喝白粥加红糖那种。叫外卖吧，红糖厨房里有，粥到了自己喝。嗯。干嘛？你怎么下来了？你想喝水的话，发个微信给我，我给你送上去啊。让开。怎么回事啊？哥斯拉入侵地球的时候，女人不能碰水。煮好了告诉我，我先上去。你干嘛突然回头？你干嘛跟着我？成哥，你是不是有女朋友了？嗯，不是，我也没那么好奇了，我就是随便问问。你不想说？没有，读书的时候在家里住，我妈每个月都有固定那么几天，对我使唤来使唤去。所以我从小被灌输了一个思想，女人有权利在每个月的某几天可以作天作地。是哦，那你应该还挺辛苦的。所以后面就住校了，夏天热死也不回家。那你真的很棒了。我不会轻易找人谈恋爱。是哦，你看上去也不像是喜欢人类的样子。你说什么？我不是不喜欢人类，我喜欢游戏。如果要我谈恋爱，我希望找个游戏打得比我好的人。
对啊，我妈约了那个女的，出了门才告诉我。哪个女的？相亲哦。相什么亲啊？又光着脚不穿鞋到处乱跑，下次你来胜利街爬着走也不会有人同情你。穿上。哦。朋友。嗯。过来看看坤的这个习惯。来了来了。小胖，跟我换个位子。哦。这么早？是啊，偶尔早起。怎么，还要给你打个招呼啊？那当然了。你都被别人说我是你的女人了，我觉得你穿什么颜色的袜子应该通知我一声。黑色，还满意吗？那是我给大饼做的，谁知道他不爱吃，扔了怪可惜的。要不你吃了吧。好。那个人是你的相亲对象吗，成哥？算是吧。哦。再敢跟他眉来眼去，下次恐怕要当着他面法式热吻才能打消他的念头。没有眉来眼去。你当我瞎了？知道了，你先把我头放开。不行，他还在看着我。你俩又背着我说悄悄话，比赛都快开始了，你们这样合适吗？有些人太膨胀了，想要拿万年竹。我问他想不想看见明天的太阳，当我没说。怎么，又被鬼吓到了？小胖说他饿了，让我来催你去买小龙虾。那个，你相亲对象呢？走了。走了。走吧，开车去买小龙虾。还要开车去啊？那家店在城南。不早说，早说我就不跑出来了。又没让你追出来。你怎么了？手疼？手受伤了？哼，打职业久了，而且又是 A 地位，有点手伤很正常，劳损而已。只要平时不拿那些重的东西，就……你干什么？你有手伤，怎么不早点说啊？这有什么好说的？我是劳损，又不是残废。给我。嗯，不用不用，我在家给我妈看过燃气罐的，没那么娇贵。你在这等我就好了。陆思成，开门。
真是新鲜啊。什么？第一次被小姑娘照顾。哦，可是我不是小姑娘。总之，谢谢。走吧。安全带。你怎么不吃？嫌麻烦呗，还容易留一手腕。这味道两天都散不去，太难受了。哼，啊，这偶像包袱重的，除非你把这虾剥好，给它放到碗里。以为自己吃的波士顿龙虾，还有人伺候。那，你看着我剥的，我没下老鼠药啊，不吃素。再喝一口微醺，快点，快！怎么样？我说了吧，喝微醺吃虾绝配。看来你还是没有什么要跟我说的。我不会说漂亮的话，也不会说莫名其妙的对不起。我只知道。我想和你们一起赢每一场比赛，不想缺席任何一场比赛，不想再让你们失望，不想成为任何人的绊脚石，想做你们的队友，直到某一天能够站在你们和我都想站在的那个世界的巅峰。我知道你受了很多委屈，明明是维护队友，为什么要被这样看待？大家都很感谢你的维护，所以我们最终还是玩了那个游戏，就是为了帮你少带一点节奏，争取多弄一点证据。还有我也很感谢你的维护，但我并不是让你磨去自己的棱角。小姑娘，我只想你知道，在保护别人的时候要先学会保护自己。那我什么时候能够保护我自己？等你某一天强大到别人打不倒你的时候。队长，陈哥，干什么呢？快开场了，去比赛了。陈哥，那你也是那种人吗？什么？强大到无所畏惧？我不是，我也会有害怕，犹豫不决，不知道该怎么办的时候。成哥，最后一个问题。问。你这几天不理我，只是因为生气吗？还是有其他原因？因为害怕。我的队长大人，就要开场了。害怕会心软。别动，再动赶紧滚。鲁思成，我不是，你松手。你成哥，你怎么还不睡啊？我一定是在梦游。是，我的天，我看到了个啥？我要笑了。是这样的，队长，怪我太天真。为什么被我看到？为什么又被我看到？胖一我一年365天，大概只有不超过5天的时间会早起，为什么就偏偏选这一天擦黑我的眼睛？还是其实你们天天都……我要报警！干嘛？
怎么一副你受惊吓的样子？你干什么？人家睡觉你凑那么近？我从楼上下来，想看看我的猫是不是还活着。好好的猫怎么会死啊？你要找借口麻烦也换一换。还不是你昨天说要买那个捕蝇草，我就看我的猫是不是活着，有没有被你掐死，准备塞马桶里冲走。结果就下来看见你开着牌位睡着了，然后就出于好心，怕你冻着，给你找了条毯子盖。谁知道你一言不合就把我的头往你肚子上按，还弄乱我的头发。怎么可能？你以为我是大饼？怎么？反正最后落幕戏让小胖看到了。哎，成哥，你是在和 Smile 联谊会吗？他怎么也在？还是你们整个战队都在？怎么躲起来了？是害羞吗？天哪，你们不会真的在约会吧？网上说的刚开始我还不信呢。看过了，我也不信啊。大家好，我是 ZGDX 的中单 Smiley。哇，标准的接受了 MVP 采访时用的台词。你们别笑了，他脸皮子本来就薄，好不容易才说服他陪我看电影。陈哥，就你们俩吗？是。我觉得就肯定是。我在金泉养殖场微博上经常看到有人讨论你们，所以你们是真的在一起了吗？我们是和谐队友关系，纯属巧合出来看电影的。哦，这有关系啊。哎，乖，有什么毛病？又讨厌又要看。哎，你让开，别管我直播。虽然我讨厌他，但是也不妨碍我看他直播演戏啊。这个人满嘴谎话，张嘴就能骗人的人多难得呀。这就是活生生的教科书，教育我们电竞圈的男人不可取。说什么疯话？男人的嘴，骗人的鬼。自己遇不到好的，在这数来数去。什么叫我遇不到好的？那还怪我喽？那你跟我说说，电竞圈里面有几个这样的好男人？打游戏打得又好，长得又帅，又有耐心，不乱搞还不骗人那种。有啊。谁啊？我啊，我要不要试试？你在说什么？什么情况？随便说说，看你那样有没有出息。这种话是能随便乱说的吗？是啊，我想乱说就乱说。我是好人，但你现在这种想法让我觉得很担忧。担忧？在我还没有来得及说出来之前，你就先对这个圈子绝望了，那就麻烦了。这个圈子里面还是有很多好男人的，又有钱的，又帅的，游戏打得又好，又不睡粉的，把基地当成和尚庙，就差每天前来念一遍心经了。谁啊？我。所以之前的问题再问你一遍，要不要试一试？试什么？我。你干嘛？啊？我说什么了？你就这样？我是让你跟我就地入洞房了吗？你别乱说啊，陆思成，我告诉你，跟别人表白不是用这样的语气、这样的表情的。孔雀求偶都知道开屏呢，你怎么能这样？哪样？凶。那我温柔点，你就答应了吗？你看，你沉默了。我真的想把简阳和许泰伦拉出来打一顿，关他们什么事儿？你找个镜子照照看，你刚刚的表情有多可怕。原本我想再等等，至少拿个总冠军什么的才跟你说。现在好了，看到你这个表情我就知道不行了。要是再来个许泰伦这样的，不用等到总决赛，你就已经皈依我佛了。毕竟这个圈子里面人渣也挺多的，不像我。啊？
我很好的。要不等到全国总决赛拿到冠军之后再说吧，天时地利人和，我觉得这个想法很好。你该吃药了。你这人有没有原则？早在你上次问我是不是一个无所畏惧的完美人设的时候，我就已经说过不是了。如果我坚持原则的下场是看着我心爱的女人跑去尼姑庵里面敲木鱼，那我坚持原则干什么？坑我自己吗？所以是我自作多情，你从来没有喜欢过我，那为什么要在椅子后面装作一副被抛弃的小狗的语气，让我不要去见相亲对象？那我是要被拒绝了。不敢。那你答应我了？也并没有。那我知道了，你只是单纯的想被揍而已。你看，就是这种语气，队长的语气，对爸的语气，老爸的语气，随便是什么语气，反正就是不像男朋友的语气。我说的男朋友又不是说你，你笑什么？把嘴角放下来，你收回去。像不像男朋友的语气？不给个机会试一试怎么知道？你别咬我的手啊，老男人还撒娇，犯规。你考虑一下，给你两个小时时间，晚上九点之前。为什么是九点啊？因为那关乎到我晚上能不能睡一个安稳觉。把头发擦干，别着凉了，一会儿还要采访。哥，哎，隔壁都行动起来了，我们可不能落后，咱们就没有门禁吗？嗨，咱们队员自觉，用不着那么高。什么自觉？刚刚你家 AD 还想拐隔壁家 AD 出去喝酒呢。松手，就不松。陆思成，你松。哎，童瑶啊，你来看看你猫是不是饿了。啊！我来看看。松开，陆思成，你松。你瞧瞧。这是。我跟他们说，你让我帮你拿瓶水。你还挺机智的嘛。没有向往，怎么了？现在大家都知道 OPL 俱乐部在大洗牌，听说 DQ5 连带管理层都换了好几个人，这不挺好的吗？好什么好？火烧太过了，连选手正常谈恋爱都要管。他们说我们家金阳全靠艾佳养，说什么天天在基地晃来晃去，影响艾佳训练，活生生一个狐狸精。你朋友不是开保时捷吗？艾佳私房钱得存多久才能给他买啊？那他们又不知道。他们不知道你跟我气哼哼干嘛？好了吗？哎，你看这个，女人真可怕。还好我成哥单身狗，不想让别的妹子来影响他的职业状态。希望各位哥哥姐姐行行好，离他远一点。你知道粉丝的言论不代表本人的吧？你这样对我很不公平。我知道。但是可能你还是做一个只会打游戏的单身狗比较符合形象，万一你谈恋爱了，你就再也不是万千少女心中的梦了。我不。你不什么不啊？怎么感觉跟你谈个恋爱比登天还难啊？大不了就不公布，现在这样不挺好的吗？我不勉强你。真的吗？真的，毕竟是我犯规在先。想想可能对于你的身份来说，
你比我更不需要这方面的节奏，但是并不代表我会后悔。你要埋怨就埋怨我好了，是我先招惹你的，我就会对你负责到底，你最多算共犯。我怎么就是共犯了？游戏打得好，对职业态度过分认真可爱，你这样的行为严重勾引我。是吗？想犯罪来 solo 吗？ solo 一整晚的那种。哎呀，你说什么呢？你出去。童谣，出去，早点休息。你太理智了，可是我就不行，我就会受影响，会心态爆炸，会伤心，会难过。是人都会的，可是你好像就不会。成哥，你是不是真的强大到无所畏惧？是啊，因为我还要保护你们啊。不管了不管了，抱一下再说。你这种仿佛世界末日要来的语气是什么情况？一想到明天这么好的胸肌和腹肌就可能不属于我，堪比世界末日。确认的眼神，哎，好帅啊，好帅啊，他好帅啊！想要哪一个？不是有一个了吗？这个戴帽子的吧，不一样。那个兔子很难夹的。对啊，我们站了半天都没有夹到。就是太难了。中间那个是吗？没事。小胖脸，听我的歌单。俱乐部的订单出了点问题，八点才能把房间收拾出来，大家稍安勿躁啊。我刚看了点评，这家酒店的餐厅评分就特别高，要不我们去吃点饭怎么样？啊，走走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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走，快点走走。成哥，你帮我把行李箱拿上去吧，我去和我妈报声平安。哦，帮我跟妈妈问好。怎么啦？你在干嘛？我刚做完面膜，明天还要早起呢，好困啊！我觉得我随时都可能睡着。门锁好啊，门口放一把凳子。关门防贼还是防你啊？防我。好了，先不说了，我先挂了。拜拜。芒果干，我要吃。你跟一只兔子一样。给我，我不给。给我，我不给。个子高就欺负人是吧？兔子急了还咬人呢。不给，给我，就不给。给我，我不给。陆思成，不给。那个，这是两位的猪肉脯。谢谢。谢谢啊。那你们先慢慢看，有需要再找我。好。给我。看你吃。你说你谈恋爱的消息让我从网上知道，你觉得这样合适吗？妈，我已经说了很多次了，您不用过来。我不过来，我再不过来，你是不是要把你所有的终身大事都要自己做决定了？你连问都不问一句我和你爸。我已经成年很久了。成年怎么了？你再成年你也还是我的儿子呀。再说了，你谈恋爱我来看看都不行啊。
童瑶，嗯，你觉得他这么做合适吗？妈，我喜欢他，这件事情谁都改变不了。是啊，你喜欢谁，你要和谁在一起，的确是你自己的事情，不用征求我们大人的意见。不过呢，我看网上这情形，你们俩在一起的路注定会很坎坷的。妈，您不用担心，无论将来发生什么，我都会和他一起面对。你妨碍了 ZGDX 的夺冠之路，不要再画圈套了。在看什么？没什么，就是网上那些骂我们的帖子。你怎么进来又不敲门？你怎么了？我被绑架了。嗯？道德与良心。不是说好一起成长，一起变强的吗？怎么现在玻璃心碎了一地啊？我没有玻璃心碎一地，我只是在想，我们和阿尔法的比赛输了，所以网上有那些骂我们的帖子很正常。但是我更担心后面的比赛。万一要是输了的话，我就真的成了他们口中的那个祸害。放屁！成哥，嗯，那你不会觉得委屈，不会觉得后悔吗？没有，从来没有觉得后悔，是你想多了。如果我们入围赛全胜的话，那才会让人觉得不安吧。可是我不想输，哪怕是入围赛我也不想输，而且后面 YQCB 和 Fnatic 他们都很强。是啊，所以我们才要调整好心态，稍不留神状态不好都是可能导致我们输比赛的原因，但这个原因不会是你。还有啊，现在输总好过到时候淘汰赛和全国总决赛输吧，因为到了那个阶段才是真的输不起的时候。成哥，是不是觉得我一针对操碎了心？嗯，没事，忍住。好。那个快递盒子里面还有蟑螂，刀片和死老鼠才是标配，他们换成蟑螂，一定是我在直播间多嘴说过我怕蟑螂。我怎么不说我有钻石黄金恐惧症啊？眼泪都流出来了还说那么多？那是疼的，你都快把整瓶酒精洒在我手上了，你知道有多疼吗？没有，我心疼。三点多了，怎么这么晚回来？嗯，让我带。
系。睡吧。忍一下，成哥，马上就好了。我是不是真的做错了？顿也行，不让我上场，只让我打训练赛，每场比赛坐冷板凳都可以。你为什么从头到尾你都不说一句话？我只能远远的看着你，你都不理我，就把我晾到一边。我是人，活生生的人，又不是空气。陈哥，我们是不是要分手了？你想跟我分手，因为我做的不够好，让你哭了，你就要跟我说分手吗？那是你刚刚自己说的。我是说了，你紧张什么？你这么看着我，我能不紧张吗？所以你现在是要兴师问罪了？不是，我只是好奇，你为什么会这么想？你一直都很好啊，你是陆思成，是 Chessman。是大家心目中那一地之神，以前都没有人敢骂你的，直到我出现，到处多管闲事，惹是生非。如果有一个麻烦精，那一定是我。我就好奇你为什么会这么想。我不是想和你分手，只是你前几天都不理我，我就在想，你是不是生我气了，或者说嫌我烦了，所以忍不住才想问你的。如果真的是这样，那至少我要抢先一步把你甩了，这样才没那么丢脸。这几天发生了很多事情，让我很混乱，然后又发生了你受伤的事情，我很生气，但我不知道该冲谁发火。所以你就冲我了？我没有，我只是在生我自己的气。不是不愿意跟你讲话，是我不知道该怎么开口让你接受这样的我。我在你心里已经不是高高在上完美的男人了，我甚至连关键时刻都不能保护你。你想多了，什么高高在上又完美的，不是这样吗？我可是见过你邋邋遢遢的样子的。这是你跟我提分手的理由吗？我都说了我没有，你怎么还……以后不管怎么样都不许说分手。那是我要在你甩了我之前先发制人。不会有那一天的，想都别想。我会照顾你一辈子，所以分手这件事情我再说一遍，想都别想。成哥，成哥，成哥，你的手还疼吗？你开开门，我帮你敷药。成哥，童瑶，我想亲一亲。好，那等你什么时候想通了，就开门，我会在这里陪着你。
成哥，我第一次到战队的时候，第一次正式见到你的时候，你就把我关在门外。当时我就在想，完了，队长这么霸道，要是以后相处不好可怎么办？万一以后表现不好，肯定天天被你骂。后来，果然，我天天被你骂。但是我好像也习惯了，因为你说的都是对的。不管是说我菜也好，还是打人事件也好，事实证明，你都是对的。所以，我好像也习惯了，习惯听你的话，习惯依靠你，以为你无所不能。你一直都是 ZGDX 的队长，一直都是世界排名前三的 AD。你很强，好像所有的事情都可以自己解决一样。不过，我还是要在你耳边念叨念叨。虽然你是队长，但是你不要像母鸡护着小鸡一样，把所有人都护在你的羽翼之下。你是人，又不是神，总会有让你难以承受，或者是难以解决的事情。你之前说，怕你再也不是我心目中那个高高在上又完美的男人了。其实不是的，虽然我看过你穿廉价 T 恤，没有刮胡子、剪脚指甲的样子，但是你在我心中依然是无可取代的。还有一件事情，我没有告诉你，就是你公开恋情这件事情。从女朋友的角度来说，我真的很感动，因为你不顾全世界人的眼光，证明你在乎我，你爱我，我真的很高兴。你知道吗？我真的很谢谢你，帮我找出那个女孩，查清一切。俱乐部的意思，其实小瑞有悄悄告诉我。我说没关系，要顾全大局嘛。我都做好了被骂和向全网道歉的心理准备，因为总有那么多人告诉我，你是公众人物，在享受聚光灯带来荣耀的时候，你就要学会承受光背后的阴暗面。不管你受了再多委屈，再多指责，可是你给了我一个不一样的答案。你告诉我，不用这么委屈自己，因为你在。刚才拿你钱包的时候，首先想看你的身份证丑照。你还好我跑得快，要不然商场都关门了。生日快乐，电锯花木兰！你们俩腻歪够了吗？我们几个真的是有点饿了，能吃蛋糕了吗？其实我都不打算过生日了，快要比赛了，过不过都差不多。就算要打比赛，生日也要过。对啊，快快快，赶紧许个愿。对，来许个愿。
想好还有什么愿望了吗？嗯，世界和平。要不要这么土啊？希望我们能拿冠军。没了？不仅是全国总冠军，还要是世界冠军。就这些啊？嗯。你是真不打算告诉我了？愿望说出来就不灵了？我不相信。除了我自己以外，谁能掌控我的命运？我们的未来只属于你和我的这里。那你呢？如果真的要问我许什么愿望的话，我希望我能一辈子守护在你身边。